世界6大粮仓都有哪些国家？谁会是产粮第一大国呢？俗话说，民以食为天，粮食的储备是一个国家的底气所在。任何时候，粮食都是人类生活的保障，所以粮食的产量也直接影响到一个国家的稳定与繁荣。那我们就来看看目前全球粮食产量最大的6个国家。第6名，印度尼西亚。印度尼西亚被称为万岛之国，是因为整个国家就是由17508个岛屿组成的。虽然大多数岛屿都是山地和丘陵，无法种植，但印尼位于热带地区，降雨量非常充足，让印尼的农作物可以做到1年成熟3次。所以，仅仅其中5大主要岛屿，每年粮食总产量就可以达到 1.09 亿吨，不仅可以满足印尼自身的粮食需求，还可以出口掉一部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印尼耕种的主要作物是水稻，而我国的杂交水稻也是印尼主要耕种品种之一，比印尼自己品种的水稻产量高出1倍不止。第5名，巴西。巴西拥有世界上最大的亚马逊热带雨林，适合耕种的亚马逊平原总面积多达 55.7 万平方公里。由于巴西大部分地区处于热带，充沛的雨量以及适宜的温度，耕种的作物也基本可以做到1年内成熟3次。有意思的是，巴西国土面积为 851.49 万平方公里，位居世界第5位，人口 2.1 亿，世界排名也是第5位，粮食总产量 1.17 亿吨，同样是排在第5位。第4名，俄罗斯。众所周知，俄罗斯国土面积高达 1709.82 万平方公里，是当之无愧的世界第一。即使大多数土地都被冰冻，俄罗斯仍有123万平方公里的可耕种面积，主要都集中在欧洲部分的平原上。所以，哪怕是人口少，作物生长周期长，但粮食产量却依然能做到连续多年保持 1.3 亿吨的水平。这样的产量，吃肯定是吃不完的，只能将大部分粮食出口，所以俄罗斯也是世界上粮食出口量最多的国家之一。第3名，印度。不是因为三哥们种地能力强，而是印度拥有着 153.5 万平方公里的耕种面积，在亚洲排第1，世界排第2。按道理，这样的耕地面积，加上热带地区温暖湿润的自然环境，再配上多达14亿的人口，印度的粮食产量应该稳居世界第1才对。难道是印度对3这个数字情有独钟吗？自然不是，主要是因为印度的农耕技术还比较落后，再加上土地集中制，导致了粮食总产量只有 3.62 亿吨，与耕地面积完全不成正比。不过，这样的产量养活整个印度是完全不成问题的。可事实上，印度却是6大产粮国中唯一没有解决国人饥饿的国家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印度竟然还是世界粮食出口的主要国家之一。第2名，美国。美国拥有167万平方公里的耕地面积，全世界排名第1。与印度刚好相反，美国的农业技术极其发达，机械化程度也非常高，仅300万农业人口就能做到 5.8 亿吨的粮食产量。除了养活国内 3.3 亿人口外，美国还是连续多年粮食出口世界第1的国家。第1名，中国。第1名只能是我们中国，因为没有任何国家可以在短短30年的时间里，从过去的8亿人吃不饱，到现在的14亿人吃不完，并且连续30年粮食产量稳居世界第1。相较于其他国家，我国适合耕种的土地并不集中，粮食产地主要分布在东北平原、华北平原、长江中下游平原、四川盆地等地区，勉强达到了150万平方公里，位居世界第3。不过，我国自古以来就非常重视农业，从种植技术到水利工程，还将干旱少雨无法种植的土地变成了肥沃的良田，让我国的粮食产量高达 6.8 亿吨，位居世界第1。如果只是单纯的解决吃饭问题，我国的粮食完全可以做到自给自足的地步。即便是在去年那种严峻的环境下，我国也没有动用到国家的储备粮。能有这样的粮食底蕴，就不得不提起我国的杂交水稻之父袁隆平院士。他不仅解决了我国人民的吃饭问题，也为世界粮食问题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填海造陆后果严重，全世界都在退地还海，为何只有中国能安然无恙？所谓填海造陆，其实就是将原有的海域通过技术转化为陆地的行为。对于某些沿海城市或国家，由于土地少，
国土面积小，严重限制了自身发展，所以在这和平年代里，填海造陆便成为了扩张领土最有效的办法。这其中最具代表的国家便是荷兰。荷兰位于欧洲西偏北部，与德国、比利时接壤，除南部和东部有一些丘陵外，整个国家地势都非常的低，平均海拔仅为11米，也被称为低地之国。为了保障自己国土不被大海所侵袭，荷兰人开始了漫长的填海工程，将延伸到国内的海湾阻断，然后抽干海水引入淡水，硬生生将须德海打造成了艾瑟尔湖，再将湖改为田，不断治理。经过数十年的时间，这里已经变成了荷兰新增的一个省份。据统计，13世纪至今，荷兰总共造陆面积达到了7000平方公里，相当于荷兰现在国土面积的20%。不过，当荷兰人正享受着造陆的快乐时，一系列的生态问题出现了，比如大量的鱼虾蟹死亡、水质恶化、物种灭绝、土地流逝等问题。所以，荷兰不得不暂停全部的围海造陆项目，甚至将部分开垦区重新退还为湿地，让周围生态环境不再恶化下去。然而，却有着这么一个国家，引进了荷兰人造陆的技术，却忽略掉了荷兰人的警告。这个国家就是日本。日本位于亚欧大陆东部、太平洋西北部，陆地面积仅只有37.8万平方公里。由于日本国土大部分属于山地和丘陵，绝大部分地方都无法居住。而随着几年来的经济发展，日本岛国人口总数越来越多，不仅农业和工业需要用地，就连居住地的需求也是越来越多。面对这种逐渐恶化的情况，日本想到了通过侵略其他国家来扩张领土，但最后自然是以失败告终。无法通过侵略获得土地，那就只能填海了。从二战后开始，日本开始利用从荷兰人那里得到的技术，大规模填海造陆。数十年的时间，日本将东京湾、伊势湾等海湾填出了大片土地，有效地解决了土地紧张问题。但日本却并不满足，采取了更为极端的方式，又将国内第二大湖泊巴郎蟹填成了陆地。虽然新增土地达1200平方公里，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填湖造陆的恶果很快就降临了。湖泊的破坏造成了日本气候和自然环境的急剧变化，多种物种濒临灭绝，地震引起的海啸直接摧毁了整块陆地。尽管日本科学家们想尽办法的想重新恢复巴郎蟹的往日湖泊环境，但所做的努力也只能减轻环境的恶化而已。相较于日本、荷兰，我国是世界上公认的填海造陆技术最成熟的国家。通过这种方法，将沿海地区增加了1.2万平方公里。虽然造陆方法区别于其他国家，但依然考虑到填海造地工程对生态环境的影响，在2002年时，我国就实施了《中华人民共和国海域使用管理法》，将每年填海面积控制在100平方公里以内，确保在造陆的同时还能保持周围生态的平衡。可以连在一起读的兄弟省，除了东三省，你还知道哪些？两湖两广两河山，相信这7个字大家并不陌生。简单的7个字就提到了我国8个省份，分别是湖南、湖北、广东、广西、河南、河北、山东、山西。而这两两一组的8个省，便可以理解为兄弟省。他们有的在地域上紧密相连，或者在经济上相互搀扶，也有的在人文历史上密不可分。比如最具代表的东北3省，即便没学地理人也应该都知道东3省。东北3省是指黑龙江省、吉林省、辽宁省，位于我国最北边，与俄罗斯接壤，毗邻朝鲜，是我国对东北亚地区开放的窗口。另外，东北3省自然资源丰富，是我国重要的木材、矿产生产基地，也是我国石油产出最多的地区。正是因为丰富的资源，东3省包揽了我国钢铁、能源、军工等重大工业项目，被誉为新中国的工业摇篮。同时，东北地域辽阔，土地肥沃，更是我国最重要的粮食生产基地，粮食产量占全国的13.3%。除了东3省，还有位于长江下游的江浙沪，又称长三角地带，是由江苏省、浙江省以及上海市组成，地处江海交汇地，濒临黄海和东海，是我国经济最为发达、最具有发展潜力的经济区域，是推动我国经济增长的最强引擎。2021年，江浙沪3地以全国约1/50的土地、1/10的人口，
贡献了全国1/5的 GDP， 并且这个比重还在持续扩大中。提到长三角地带，就不得不说到珠三角，兄弟省则是粤港澳。粤港澳是由我国南部地区的广东、香港、澳门一省及2行政特区构成的区域。粤港澳可谓是强强组合，由广东、香港、澳门组成的粤港澳大湾区，便是直接对标全世界最强湾区经济体，比如旧金山湾区、纽约湾区以及东京湾区，是中国建设世界级城市群和参与全球竞争的重要空间载体，在国家发展大局中具有重要战略地位。截至2021年末，3年来，粤港澳大湾区人口增长了164.4万，出口额增长了15.1%，经济总量增长了约9.35%，达到了12.63万亿元，是一个正在蓬勃发展的粤港澳大湾区，未来极大可能会成为世界上第一大湾区。除此之外，我国的首都同样也有兄弟省，京津冀是由北京市、天津市以及河北省组成。位于环渤海湾地区，是除长三角地区和大湾区之外的第3大经济体。京津冀协同发展率先突破交通一体化、生态环境保护和产业升级转移。相较于大湾区和长三角城市群，京津冀成长速度或许并不迅猛，但在京津冀各自的优势互补作用下，京津冀反而是最有潜力的城市群，蕴藏着大量的发展先机。除了这3个比较典型的兄弟省外，你还知道哪些兄弟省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